做动作呢，就是录制剧集，它流程就是一二三四，大概四个动作。第一步就是什么呀？选取并且删除旧资料啊，也就是说游标放 A1 嘛 ，Ctrl Shift 向右向下按 Delete 嘛，对哈。啊，第二步的话就是什么呀？再利用那个从资料，资料那个面板里面有个 SS， 然后汇入，啊，汇入的资料栏宽不对，所以把它栏宽调整一下，再取消筛选。哦，不过这边可能要多补一个画面，最关键的可能你们会做出来可能会有那个 loss 的问题，应该就是在那个等下我再也许就是你要汇入的时候可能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那个资料这个哈，从 SS 当然选取哈，据说应该是这个到时候会帮你补这个画面啊，我改那个 SQL 那个画面，好 OK。那这边的话呢，接下来我们来看最后这个嘛，那这个内容这边关键在这里，定义这边改 SQL， OK， 所以大概就是两个画面，也许等一下再补一下， OK， 好，那所以呢，我刚刚的东西啦，我想这个地方会1到4， OK， 那再来的话就是我已经做好一个了，更新的这个啊，其实哈，这一段程式嘛，如果你等一下要 try 的话，也可以直接把它选起来 ，Ctrl C，Ctrl V 直接放哪里？放在这个先复制一个好了。其实练习的时候，我建议啊，你就复制一个啊，旧的保留，旧的不要动好了，不然你下一次做完之后，你的资料就跟原来不一样，你要把它恢复可能比较麻烦。那我做完之后哈，基本上我再增加一个什么，插入一个按钮 ，OK， 那按钮的话就是。我刚刚这个更新的这个，做完之后应该就 OK 了。其实我大概没改什么地方，等一下会教各位怎么改。按下它，ACCDB3。所以这一行哈，其实将来这一行，其实我建议是把它注解掉，因为这一行只是一个名称问题。好，这一行。如果你有错了，就是更新之前这样，我记得好像可以把它注解掉，因为它只是会产生一个名字，产生这个 list object 的名称，显示出来的名称叫什么啊？如果有重复，是不是就产生错？所以这一行其实可以注解掉，好吧，执行。OK， 那你会发现哦，它就会自动帮我更新完了，所以你会发现更新完的结果，就出来了。好 ，OK， 基本上再按一下，再删掉旧的。再产生一次，没有问题，只是说这个栏宽好像奇怪，自动调整没有比较准确哈。OK， 那基本上呢，我刚刚做了什么事情呢？基本上呢，我录制完刚刚的东西之后，接下来我在这个剧集里面找到我原来的这个了，因为后来我在修改之前，我会把它先原来录下来的是旧的，所以后面加一个 old 了哈。那我修改哪些地方呢？第一个一加注解。这个是选取并且删除。第二段有没有 with 到第二个 with， 其实我试着哈，因为这里会发现呢，其实这个功能从这边到这边跟从这边到这边哈，其实他们两个做一样的事情，很奇怪他去做两件，因为他这个是一个 connection 也可以连接资料库，也可以抓资料。那这边有个叫 list object， 这个也可以连资料，也可以抓资料。那为什么要做两次？我不解。所以后来我就把什么，把这个东西上面。